你们都来看看啊，天气呢是越来越热了，这帮孙子啊又都出来坑害咱们老百姓来了。先看视频。夏天就算你跪下来求我，我也不会再吹电风扇了。这是我们工厂生产的制冷神器，3秒钟出冷风，最低可以降到16度，一台可以管用100个平方，开一晚上只要1度电。一晚上只用1度电，开机3秒就出冷风，真有这好事儿？一听啊就是夸大宣传。一到夏天呢，这帮孙子就整一堆破空调啊、破风扇来忽悠咱老百姓，就没人管他们吗？来，咱们看看这个咋回事啊？看一下啊，它这个东西就长这样啊。这块呢有一朵花，这块有一个面板啊，还带了一个遥控器。它这个东西整体很轻啊，感觉里边是空的似的。就这破玩意儿就宣传3秒能出冷风，几分钟就能降到16度，一晚上只需要1度电，我咋这么不信呢？那话不多说啊，你们点赞支持，咱们直接测它。电源咱们已经插上了啊，咱们现在给它开机。暖风现在它显示啊，冷风了。他说啊，100平几分钟就能降到16度，咱们给它调到16度啊，16度好了啊。现在咱们家温度是27.5度啊，咱们给它计时，看它多久啊能到16度。测一下它这个出风口这个温度，28度、29度左右啊。等待一会儿。哎呀，这已经3分钟了，这温度不但没降，怎么还升了点呢？27.6了呢。出风口的温度还是差不多啊，还是29左右。咱们再等待一会儿。好了啊，已经过去10分钟了，由原来的27.4度变成27.6度了。你这玩意不但没降温度，还涨温度了。你这难道出的是热风吗？吹了10分钟，竟然一点效果都没有，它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咱们给它拆开看看。来吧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里边也太空了。这么点儿带动一个这么风扇，风扇前面这块啊，居然是一个电热丝，它这个竟然是一个电暖风。那这个移动空调咱们就测完了，这不纯的虚假宣传、夸大宣传吗？就这种产品，你们平台怎么样能上架的呢？你是眼瞎呀，还是装看不见呢？就这么样的肆无忌惮的骗咱们老百姓？就你这种产品啊，我必须持续举报投诉你，直到把你这个产品给你干下架为止。有没有支持我的老铁？你给我打个支持。